真是耐揍，下回有这等好事让我来。忘了告诉你，这回不是上回那样哑了，是我刚给你喝了酒花聚气丹，药性干裂，一时半会儿没有办法正常说话，正好堵上你的嘴，免得你总是大呼小叫的，影响了其他病人。这回你的伤可比之前都要严重，光是堵你这一身的窟窿，都花费了不少功夫。虽然暂时止住了血，一会儿还得泡汤浴。我先给你的脸上涂一些药膏，在雪地里躺了那么久，难免会生冻疮。不要不服气，虽然只是不见血的冻伤，但身体哪有脸重要？老实说，你只有一面回天令，却来看了8年的病。要不是我看你的脸还有些可取之处，怎么会一次一次把你抬回来？这是什么眼神？是女人，那么凶。再说一遍看看啊！所以我在学护主的眼里，是不是也算能入眼了？勉强能看。谷主，白药生肌散的药浴准备好了。先把这吗啡散喝了，一会儿会有点痛，再痛也得忍着。腿还行吗？能走吗？兰兰、风律，你2人照顾霍公子药浴。不用，我自己可以。你又不是第一次被人围观了，扭捏什么？一会儿吗啡散起效了，你万一不小心摔倒在浴盆里，憋死了都没人知道。还不快去！难不成是要我们把你抬进去？谷主，双红、小程，宁婆婆在为秋之院的那位病人医治，你们2个过去帮忙。是。谷主。
有劳婆婆出手相救。此人伤得虽重，但好在都是外伤，没有太重的内伤，治疗起来不太费力气。等小程他们把药熬好了，喂他服了便是。双红，等他醒了，立刻把提壶香点上，按住他的心神，以防他伤人。嗯。还有，告诉谷中的人，千万不要看他的眼睛。是。他一旦有什么事情，立刻来告诉我。对了，千万不能告诉霍展白他在谷中。好。我看看，是否有淤血尚未散去。又怎么了？被你这样摸来摸去，占尽了便宜，还得付你诊金。薛谷主，不如这也算以身抵债，你帮我消去一笔呗。想得到美，你值这么多钱吗？这一趟回来，脸皮怎么厚了这么多？如今药也取完了，再也不用那么拼命了，心情自然跳脱些。好了，胸口的伤还需要针灸一次，肩膀和左臂的伤也得好好养着，腿上的伤也不宜多走动。稍后我给你开一些补血养气的药，最快也得1-2个月才能完全康复。1-2个月？莫儿的病可支撑不了太久。我上次回去见他，他已经虚弱了不少。薛谷主，既然现在龙血珠已经拿到了，五味药也集齐了，你什么时候才能把药炼好呢？其实，我一直想要告诉你，莫儿的药……按你的计划炼药即可。不管药效如何，总要尽力一试的。你好好养伤，炼药的事无需担心。辛苦你了。8年来，一直那样的拼命。莫儿的那种病，根本无药可治。如果炼制不出来，你会不会恨我？有一天你知道了真相，我又该怎么面对你？别出声，否则我杀了你。这是哪儿？
小虫，他还没醒吧？你要干什么？把他放了！我刚才问你的问题，还没有回答我。这里是药师谷，我们谷主好心救你回来，治伤的。药师谷，他是不是把护展牌救回来了？带我去见他。你这人有没有良心？我们谷主好心把你带回谷中医治，你醒来就要杀人。我说带我去见他。我再说一次，带我去见他。小程，放开他！让开！他要见谷主。不行，万一他对谷主不利。我说让开，否则我杀了他。带我去见你们谷主。孙红，怎么回事？一眼望去，怎么会有种熟悉的感觉？谷主，把龙血珠交出来，否则我杀了他。病人不应该乱跑，放了他。怎么又是那样熟悉的声音？不要望明镜的眼睛，他不是坏人，爷爷。在哪里听到过吗？你的伤还没有好，应该好好休息。谷主，他这是怎么了？突然，快把他抬进去。是。你都到了如此地步，竟然还有如此强烈的下意识反击，你到底是经历了怎样残酷的训练，才能养成哪怕自己神志都不清，也要格杀靠近身边之人的习惯？滚！给我滚！放我出去！放我出去！刚才那道蓝光，冥剑，难道真的是冥剑？冥剑，是你吗？
这么多年，你一直睡得不安稳吧？提护香可以缓解你的疼痛，好好睡一觉吧。为什么不杀我？医者不杀人。我知道你是药师谷的神医，可我没有会天灵，为什么要救我？我也知道，你是元一宫的杀手，我见过你的绿血剑。或许你认不出我的脸，但我的眼睛，你应该认得出吧？你的眼睛，我好像在哪里见过。你到底是谁？不记得了吗？可我却认得出你的眼睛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治好你的。我一定不会再让你一直被关在黑暗里。你到底想做什么？你说的话，我根本听不懂。把龙血珠给我。雪怀，你知道吗？我遇见冥界了，他还活着，你一定很开心吧？你也一定很想他，他还记得我的眼睛，而他的眼睛，我也永远都不会忘记。只是不知道他经历了什么，他已经变得已经完全不记得过去了。不过没关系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全力医治好他，让他尽快恢复记忆。不会再让他受到任何伤害了。等他好了，我带他来看你。这腿怎么还没好？怎么今天到现在还没人来看我呢？按理说今天的病人也该看完了呀，连个人影都没有。忙什么呢？有人吗？我渴了。我来了，霍公子，我来了。好奇公子，可是饿了？你这腿伤还没好，谷主特意叮嘱过了，不能随意下床走动。你只要走动了，谷主他可得教训我。那我麻烦你去他面前告我一状，我正想找他呢。霍公子，你不怕谷主生气啊？还怕他生我气呢？他这几日忙什么呢？要像以前，一天过来检查好几次呢。为何这几日不见踪影了？
呵呵，不说是吧？我自己去找。霍公子，霍公子，哎！其实谷中最近来了个新的病人，谷主正在医治呢。新的病人，回天令又发出去了。谁知道这人怎么拿来的回天令，来得这么快？霍公子，你先吃着，我灶上还有药呢，我得赶紧去看看。给你拿点水。不对呀，天水为何要跑出去呢？哎呦！明剑，对不起，为了唤醒你意识深处的记忆，我只能对你使用观心之术。能听到我的声音吗？你叫什么名字？我是童。不，我不是童，我是。是不是叫明剑？明剑。对，明剑。不，我不是明剑，我不是明剑，我是。明剑，你从哪里来？从哪里来？我从。不，我不是从那里来的，我是用尽全力才从那里逃出去的。哪里？从哪里？滚！滚！别靠近我！休想挖我的眼睛！放我出去！放我出去！观心之术非常的柔和，不会伤害到身体的，怎么会这样？玉枕穴中怎么会插入了金针？风池、百会、金针封脑，原来你记不得之前的事情，是有人封住了你的记忆。玉枕封池，取针无碍。但百会穴乃是三阳之术，五会之首，煽动即死。这个女人，整天把我关在屋里，自己又不出现。哎呦！要是再不出现，我早晚把这个屋子给拆了，看他能怎么着。霍公子好大的脾气啊！你怎么大驾光临了？想挨针了？不是，你这几日都去哪儿了？不是说好给我施针的吗？你要是再不来，再不来，我这伤口都要长好了。你的伤的确恢复得差不多了，再过几日便可痊愈。你也到了而立之年，动不动就伤成这样，你真的有武林中传说的那么厉害吗？
切，我的武功到底如何，你不是最清楚吗？我看你挨打的功夫倒是天下第一。别再逞强了，你的身体已经达到了极限，想要救人，也得想想自己。无论是外伤还是心疾，我不可能永远帮到你。你这话什么意思？没什么。你拿到了解药，就不必再来我这儿挨骂了。那么昂贵的诊金你也付不起，所以以后还是自己小心点儿。怎么会不来了呢？不是已经以身抵债了吗？等我痊愈之后，庆祝一下，一起喝一杯如何？冥界，第一根金针已经拔出。你是否已经记起一些往事了呢？冥界，到底是为什么你会如此抗拒过去的回忆呢？这些年一定很累吧？好好睡吧。我看今日的薛谷主，不像是把酒言欢，更像是借酒消愁啊。不一样是喝酒，自然不同。这把酒言欢，再低廉的酒，也甘之如饴；可借酒消愁，再昂贵的酒，也苦涩酸楚呢。
刚能下地，就不消停。如果你真的遇到什么为难事，请务必告知我。好好的一束梅花，真是焚琴煮鹤。你是不是想告诉我，其实你真的挺厉害的？本来就是。告诉你，你就能帮我解决吗？当然，我之前还欠你一个愿望。那你就把欠药师谷的钱先还了吧。先换一个。把那血药给我，我看它还值几个钱。再换一个。你如此讨价还价，全无诚意。分明是你故意说一些我做不到的，但我诚心想为你做些什么。那你说，怎么个诚心法？药师谷虽不涉江湖事，但到底与江湖人来往。这些年谷中素有危机，而谷中的侍女武功低微，总需要一个看门护院的。以后谷中的安全就交给我吧。还有，像谷中砍柴、搬药、修屋这些重活累活，通通交给我。他将未来安排得如此妥当，可等他知道药方的真相，还会如此吗？纵使他不怪我，但我如何能无愧处置啊？哎，怎么不说话？还笑？你笑什么呀？我认真的。我算是看出来了，你打算在这药师谷白吃白喝。笑话！我堂堂中原第一剑客，放着那顶剑阁阁主之位不做，跑来这当个打杂的，你还不情愿了？嗯，你的杯中怎么空了？你。其实，我一直有种感受。8年时间，我奔波在外，时常在一个陌生之地醒来，恍惚间总有那么一瞬间，不知自己身在何处，该去向何方。抬头望着这片星空，发现除却星月，在这片土地之上，只有我孤身一人。周围冷得可怕，静得吓人。但此刻，此刻如何？此刻有温酒，有花，有雪，有你。足矣。
就一尊惊红尘，风雪夜叩门，叹世间爱与恨，掌心不留痕。你会后悔吗？后悔什么？为了墨儿寻药，四处奔波，舍生忘死。守候着墨儿生的希望，你可曾后悔？用纯真的赤诚，多少种情。那你呢？一直守候着，期待着雪花是否能够醒来。你可曾后悔？不悔。守在每个夜深，为你长着灯，千愁漫长余生，又怎会脱身？爱似雪落无声，有些倦失魂。多到哪儿？五魁首，6顺。喝酒吧。来，再来。五魁首。 7个桥，8匹马，8匹马，什么7匹马？你喝酒。穹顶的星辰，在记忆里相认，融化了冰冷。用纯真的赤诚，多少种情人，仍旧对应几分一梦度。 余生，万里山海一程，我为你走霍震白，你个大傻瓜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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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为何骂我是大傻瓜？ 咱们也算是风雪同路了吧？再说了，也是你一次一次把我救回来。要说，你也是大傻瓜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什么？对不起。 一生要闯过多少关，终究是情字最最难。你这个女人，一点都不爱惜自己的身体。这么冷的天，趴着也能睡着。跋涉过了万水千山。 又何惧命运的霜寒？若长夜寂山，我便为灯盏，照破余生黯淡。是因是果是劫是缘是宿命纠缠，前尘如幻，此生不堪不该依然。红尘。 8年了，好久没有感受过这般的安宁了。明月年年升起，雪花年年飘落，可我居然从未留意过，
这宁静的药师谷，这个庭院，白梅树下，仿佛是我8年来不停止的奔波和搏杀里唯一可以停留的归处。道别在最初的荒原，有缺憾才能算圆满。生放火凋残，血如我一般，既无畏又灿烂。一生一世一人一心一瞬的温暖，一点一滴一天一年。走吧，送你回去。